大家好，我是王正明，欢迎收看晨早新闻。美国太空总署 NASA 的木星探测器朱诺号航行了五年，飞行了28亿公里，在星期一成功进入太阳系最大行星木星的轨道。据美联社报道，7月4日美国独立日深夜，朱诺号将进入木星轨道的讯息传送回来美国太空总署地面控制室，控制室人员马上响起一片的欢呼声。朱诺号抵达的过程充满惊险，靠近木星的时候，朱诺号为了顺利驶入木星轨道，需要发动火箭引擎去减速，因为由木星传送信息回来地球需时，朱诺号必须以自动模式一次过完成进入轨道的动作。进入轨道之前，朱诺号需要熄了摄影机和其他仪器，因此无拍摄到抵达轨道时的影像。而抵达前数小时，美国太空总署公布了一系列在上周拍摄的照片。当时朱诺号正靠近木星，拍摄到木星从远处发出黄光，并有四个卫星环绕。朱诺号将会环绕木星航行20个月。朱诺号飞船对于木星展开了研究，科学家希望了解更多有关木星以及太阳系其他行星构成的信息。朱诺号的任务计划在2018年结束，之后将冲入木星的大气层自我分解。之后请留意体育消息。大家好，我是高小柔。英格兰甲组联赛在昨天终于展开了落幕，两方石周三和热刺两方展开了热烈的对争，由石周三2-1险胜热刺，终于拿下了冠军。接下来有请看财经新闻。港股两日急弹660点，强势股续继续破顶。隔晚美股向上，当中标普500指数创历史性新高。今日外围全线向好，带动港股走出两连升，大市成交额见今个月新高，升势亦见全面，多个板块表现突出。恒指高开166点，即反21000水平，早段一度回落至21000之下，其后发力。曾升202点见半日高，上51点后回软，失咗早段嘅低位，升幅一度收窄至76点见20957点，全日低。午后 A 股走强，欧洲主要市场亦都早段亦都向上升，带动恒指最多升372点见21252点嘅创一个月嘅新高。恒指收报21224点，升344点，连升两日。累涨660点，大市今日亦都有过900只股份上升，下跌嘅股份不足450只，亦都有30只主板股份创52周嘅新高。全日成交额达710.65亿元，较上日多约107.8亿元，为本月最高水平。蓝筹股方面，腾讯见180.9元，创上市新高。建行升 1.9%， 汇控升 1.7%， 平保升 1.9%， 中移动升了 2.7%。 下一节是天气报告。活跃西南气流会在明日继续为华南沿岸地区带来不稳定的天气。随着华南上空的反气旋逐渐增强，本周后期广东地区渐转天晴酷热。预料西南气流会在下周初再展活跃，华南地区骤雨增多。星期一大致天晴酷热，但早上局部地区有骤雨。星期二天气晴朗朗和酷热。
星期三大致多云，间中有骤雨，早上有几阵雷暴，稍后雨势减弱。星期四大致多云，间中有落雪。星期五大致多云，天气寒冷。星期六日大致天气酷热同埋天晴，但系早上局部地区有骤雨。大家出门口就记得带遮啦。天气报告完毕，今日嘅新闻报道完毕。多谢收睇，下星期再见。